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曾哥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柴火窑内部用的材料是什么。我们其实思考了很久，要不要用这个赖火砖我们第一个窑旺旺一号窑，我们用的是一般的红砖有很多人都跟我说啊，这样就不行啦，这也崩起哦，那砖啊冻不掉，但是事实证明，我们用了三年多，这三年多我们几乎每个礼拜都有生火烤窑，烤披萨，每一次都至少8到12个小时，而且烤披萨都是用中大火300-400度在烤，一直到现在连一块砖头不要说爆掉，连裂掉都没有。所以说，你说红砖不行，我个人的经验，我用我自己的经验去证明，它还是可以的。那为什么这一次我们考虑了之后，会选用耐火砖，来做我们内层跟燃烧室的材质呢？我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一般我们做的披萨窑或者是说面包窑，这种柴火窑，大概有分两种。有分几种啊？大概就是说传统的欧式窑、欧洲窑，就是一个大窑里面，然后在窑里面生火，然后在旁边烤披萨，或者是说一个大窑里面在里面生火，把整个窑升温到400多度的时候，然后把它的柴火，木炭、火炭再把它勾掉。那时候已经把这个窑预热到至少有300-400度的时候，接下来用它的余温下去焖，这个所谓的窑烤面包，这是一般说的，欧洲窑、欧式窑，烤披萨的窑、烤面包的窑，都可以这么做，只差它有没有把它的木炭和火炭 清出来，或是遇到有一个孔洞把它勾到下面去，这是第一种。第二种就是说土窑，土窑基本上就是它的材质就是用一些混合的粘土啦，加拌之后，下去巩固外围，里面有的会放钢筋，有的也会放一些支撑架，有的没有放，只有用沙子当，里面的，那个是什么话里面的窑芯，到时候外表坚固之后再把沙子挖出来，也有这种窑。然后还有一种就是我们旺旺一号窑这个叫双层窑。双层窑就是说它的燃烧室是在下面，然后它的烤的地方，是在上层，它是不同层，它的好处就是说它的一些炭灰啦，比较不会跟食物食材弄在一块，或者是说清理上，会比较麻烦，因为你如果想要清理得很干净真的还蛮麻烦的，所以我们做的是双层窑，但是我们这一次做的算是复合式的窑，它有欧洲窑的功能也有双层窑的功能一样，也可以烤像传统窑这样子在里面生火直接烤，也可以把它的炭火再把它勾到我们的出火孔，也可以当成是把木炭推到里面去就可以清干净拖干净，也有这种功能。然后它本身又是双层窑的设计，从下面燃烧室加热加温，让热气从前面燃烧经过燃烧室再上来，两边做个保温层，做一个循环，然后热气再导出，至于两种窑体都有人会问我说那要不要做烟囱，基本上要不要做烟囱也是看个人，因为烟囱本身你可以做加盖或不加盖，或者是有没有开关的烟囱，这个都不难做，取决在你的使用习惯操作习惯，像我是想要保留大概至少不会流失30%，我就是有30%的热能会流失掉，所以我不做烟囱。我为了保留这30%的热能不要流失，我选择不做烟囱的设计。最近有很多朋友问我说，
他们也想一块参与，在他们自己家，不是来帮我做，在他们自己家，他们也想要做这种柴烧窑，一直在问我说到底要用什么材质，因为红砖便宜，土窑便宜，用耐火砖相对成本就相当高，我们的经验红砖是没有爆过，我这么说好了啦，其实是在你个人的选择，你要知道你的用途是什么。如果你做一个窑，你的用途是什么？是做金工，金饰的加工，做锻造，做熔炉，还是做冶铁，在冶铁把它烧红，这种相对温度都需要1000度以上到1300-1400度，你一定要需要耐火砖来确保你的窑体的安全。但是如果你的窑不是从事这些作用工作了，它输出方向不是这些，你的窑是为了烤面包、烤披萨，那你要知道，基本上烤面包、烤披萨，它的工作温度最适合的工作温度是在250-300度，250-300度哦，你没有听错。就算你是用升温之后，把窑体升温之后，用密闭之后的热气加热，用余温加热，它也是顶多就是加热到400多度，顶多再多再多500多度已经是上限了。所以这种工作最多就是400-500度最多。好，那400-500度你的工作温度最高是到400-500度，但是它的平常的作业温度一般都是200-300度。所以说你要知道你的作业温度是在200-300度的话，那你需要用的是什么材质。我们一般的红砖它的烧制过程是在摄氏900-1000度，它才能压制成块之后才加热把它烧制出来。900-1000多度红砖哦，我们一般的红砖。所以说你认为它能不能耐300-400度、450-500度、我个人用经验证明是可以。好，那我们一般的水泥，它大概这是一些业界前辈跟我讲的啦，一般的水泥大概是耐300多度。所以说水泥的部分它可能会比较会裂，300多度就会裂，有会裂，或者是说外围会有比较有它的粉末化，稍微啦，他说也不至于全部都散掉啦，所以说要不要用耐火材质，其实你的窑真的会需要用到1300多度、1400多度的耐火砖吗？未必吧，但是为什么我们这一次我们买了跟两家厂商买了400块的耐火砖 SK36 跟 SK34， 然后还有耐火泥耐火柱泥，因为其实这是个人的选择啦，如果我们想把这个品质相对提高，自己也觉得舒服，如果你个人的预算上觉得可以接受，也愿意接受这样子的价格，相对它的安全系数也会相对的提高，但不代表我们以前做的红砖窑是不行的哦。当然要不要用红砖是你自己的选择，我从来没有跟你讲可以用红砖哦。但是我们还是在用1号窑，就是红砖窑。我们2号窑主要内层会用耐火砖，就是因为我想了之后，思考了之后，认为说我们还是想要第一嘛，可以试看看，然后也可以把这个品质等级安全系数相对提升提高，也接触一下。